沙坐一起，坐我头上，急死了！我还没吃完呢。坐头上可以，杀了你！坐头上可以。不是，我请问呢，小刘坐过来的话，不是我过来，我怎么把这件吃完？我过来，你们就知道。我要急死了，我要急死了。你看他这么宽，我们还在吃展不开，还有3盘调料。什么3盘调料？我现在手上还有6盘肉，还有7盘肉，你能不能吃一盘？你能不能吃一盘？我求你了。哎，你自己要的那个虾滑，你吃点虾滑。不要虾滑了。把这虾滑下你嘴里行不行？不是，是你问我三文鱼还是虾滑，你只给了我2个选项。你把那娃娃菜吃了，你把那是不是你的？然后这个小刘的杰作，为什么你的这么大？什么我那么大？因为我放大了。什么？直接。哎，别！这样的，你不是？怎么别什么？你自己拿了，我可是一个都没拿，我连一个我都没拿过。我把那7盘吃了，你把这个给我吃了，要不你就坐在边上，你就拿着慢慢吃，慢慢吃。还有什么？还有你锅里面的那些乱七八糟玉米，就把它吃了。吃吧，我走了。我开始下别的了。对，你把这个下了。哎，要哪个锅啊？喜欢吃哪个口味？有什么区别吗？喜欢吃哪个口味，老师？哪个口味？我要吃左边的那个。哎，超专业。你还拿下去涮一下？哎，本来就是，要不然很脏啊，你懂个屁！你光会下，你会吃吗？不会，我给你下的。给你们看一下小刘的那虾菜，小刘虾菜碟。我俩吃火锅呢。要下这个生的，我还可以下这个。多一种口味需要吗？没关系，下一点，下一点。谢谢你。客气。你这个服务收费不？人家这有服务员，你别到时候告诉我有2次收费。要的我。2次收费。双鸡尾，刚才不就是双鸡尾吗？他太胖了，不让我坐过去。我一只手给你拎起来涮到锅里去就行。我把你在锅里涮2个就行。你想骂我你就直接骂，你不用这样，好像很忍耐的样子。有没有找包？哎，那刘海又长回来了。过来给我揪揪，过来给我揪揪那个刘海是真的假的？这个刘海是不是一揪就掉下来？是啊。你过来给我揪揪。我不。过来给我揪揪。就不。你笑鸡毛，你自己笑，你别笑，能别笑。人家的头有你3个头，
我都笑哭了，人家那个眼睛里面都是眼泪，我给你们看一下。眼睛里都是眼泪，被把他笑哭了。太开心了，笑哭了。咋了，小明？那么感动吗？不是，你们没有看到他刚才的表情。我的表情。你的表情。我怎么了？他表情太好笑了。我只是有点震惊了。哎呀，不要再刷了！哦，这个怎么放大不了？这样吧，我把我这儿下了，我们用一个号播，就不用一直两边跑了，行吗？这一直在刷，一直在刷，我这该聊我的聊嘛！哎呀，我都刷鸡毛了。刷让我们连线，两边跑很累。时间到了，还加点其他的吗？我不吃了。还有啥泡芙？别的没有了。没有。我不吃了。别的应该你也吃不下了。那就这样。其他的什么都不加。对的。这边就给您清开了，这边剩用餐时间还20分钟，可以换。我20分钟。我20分钟要把这些全吃完，太夸张了。我手机有点胖了，我手机其实有点胖了，有点好热呀！很热，太热了。这个能吃了吗？应该能吃了。这个要下多久？你们还在笑啊？不是。哎，你再来一次，等一下。再给你表演。有那么好笑？真的很好笑。啊，太好笑了。叫我2份吃，小鱼早就吃饱了。我早就吃饱，我已经吃了2个冰淇淋了。小鱼吃了2口就跟我说他吃饱了，就剩我一个人。什么叫2口？我吃了很多的，好吧？你把你那个炸鸡吃完。谁？我旁边是玄彬的，玄彬的暗恋对象。啊！天哪！给。刷啥连线？就没有别的弹幕，全部要么就是我自己连自己行不行？我自己连自己。我俩就该买个那个双折叠，双折叠就不用连线了，就可以直接开2个抖音这个同时播。苹果视频好看多了。当然，看你那个手机丑的。没有区别，你这发白，你知道吗？这是画面亮。这叫画面亮。画面亮啊！你那个黄不拉几的，好丑。我这个是还原真实色彩。好丑哦。哥，晚上好，晚上好。哎，别再刷了，别再刷了，连鸡毛线了。愿意看谁，就是挑着看，是不是？哎，这是什么？虾滑呀？不是，这是那个什么龙虾什么的。你再看一眼。你问问他，你说我这个头发也可以做这个发型吗？你问问。吃水果。你要拿水果啊？你去吧，你去吃吧。小刘拿水果吃去了。
不要发癫好不好？我们这个评论都已经没有正常的了，全是连线，这不能看着吗？哎呀，来，这不能看着。好了，别刷了，就挤一下嘛。把我挤扁。那你坐过去。你让那个这样子我们可以连线，但是前提是要让小刘完成一个挑战。说。你过去那个就是摸一下。我知道你要说什么。过去站在人家后面，然后把那个手伸进去。你挑战成功了，我给你转1000块钱。我不要，你挑战成功，我给你转2000，你去。我给你转2000，你去。你过去我就那个。我不，你去。你好不礼貌。我看你那么喜欢人家那个发型。掉下来了。摩托车还好吗？人家问你摩托车还好。摩托车挺好的，今天洗你看你这个画面好丑。这就是本来的色彩。黄不拉几的，来我给你调一下。你给我调美颜全拉满的。是啊，不要拉美颜。美化呀。那个你是有一个白色小眼，这个叫噩梦，好吓人。你就没有一个正常一点的吗？这个白这总感觉好像美颜开过度了。你看我这边多真实。真的假的，老师？真。我这个才是还原真实色彩。这个什么初恋奶油清纯，就这个嘛？你要冷白皮可以吗？冷白皮。小刘已经说不出话了，小刘已经笑得在抽搐了。所以跟人家说，你不是拍那个成何体统，你学那个地下，好安逸。给你无语了吧？包含了1000。这个1000无语1000。别过去你说地下，好我们那个成何体统里面，我们那个名场面。How are you? I'm fine, thank you. And you? 你试一下。你去哪？你叫。How are you? 你去试试。搞笑男。你去试试吧，可以吗？你给我表演一下。